老板，你的总裁特助入职了，给你带来了。贺小姐要做总裁特助，还真是令人意外。国外知名的彩妆师南宫小姐都愿意屈就花颜集团，我为什么不可以来帮顾总呢？再说西城对我有恩，还替我拍回了最喜欢的那条项链呢。不就是一条小小的项链，我还没谢谢贺小姐和顾总对我慈善晚宴的支持呢。不谢不谢，顾总是为了慈善受益的小朋友，又不是为了南宫小姐。那既然顾总这里还有的忙，我就先走了。工作我会按时做完，再拿过来向顾总汇报。好。哎呀，这总裁办公室的空调风就是大呀，这醋酸的我都倒牙了。滚！好嘞。偷听罚你加班啊！你顾总，以后我们就要24小时贴身在一起啦！你不要嫌弃我哦，做任何事我都会陪你的。贺锦熙，你今天吃错什么东西了吗？没有啊，我就是下定决心要好好帮助顾总完成工作呀。哦，我的办公桌在那边是吧 ？OK， 一切我都会自己搞定的，做任何事情我都会陪你的。抓住他的心，再把他抛弃，蹂躏他，虐身又虐心，保证让他为你死去活来，死心塌地。我要出去见个客户，你要陪我去吗？顾总，您的车坏了。坏了。对，这边是商区，网约车呢已经排到了800多号，所以我们现在只有一个选择，坐公交。公交？嗯。我们公司附近正好有经过对方公司的公交车，现在坐公交很快就能到，绝对不迟到。顾总，您不会是没坐过公交吧？怎么可能？那就是害怕挤公交把西装挤坏了。走。
总裁都没有乘车码的吗？我从来不坐公交车。你是在跟我炫耀吗？但我可以为了某些人做一些尝试。不用弄了，还帅。这领带松了，早知道打车过来。哪里松了？我来帮你。承认了吧，我就是还会忍不住牵挂。别告诉他，可眼神难说谎。时间能回答我的愿望。顾总，小心！顾总，还好吗？你觉得我还好吗？哇哦，我觉得这套更帅，比刚才那套更好看呢。一共8.6万，我会让财务寄到你工资卡上的。顾总，我觉得3600那套更好看，我们还是回去换吧。走。知道了，走了。顾总，我们的这个设计方案呢，是根据贵公司的一个产品特性以及它的亮点，对整个花颜产品的包装做了全新的改革。也许是意外，也许是天气在搞怪，为什么每次遇见你都会莫名愉快，赶走阴霾？我学着习惯隐藏起对你的喜欢，可是你忽然的转身就掀起波澜，这幸福一点一点跟着。顾总，请。孙总，这次的策划案非常满意，
希望我们合作愉快。能让顾总满意，那才是我们的荣幸。合作愉快。失陪一下。喂，老大，你们那边完事儿了吗？我正在路上了，我现在去接你们。颜色也特别好，和以往都有很大的改变。不用了。都怪你不叫醒我，错过末班车了吧？无所谓啊，随便走走也挺好的，挺舒服的。顾西城，你这个人也太奇怪了吧？什么意思啊？有的时候吧，我觉得你超凶的，但有的时候又觉得你还挺好的。比如咱们第一次见面，你就开车救了我；再比如我的项链，你花大价钱替我买回来。但有的时候在公司，我觉得你那些职员们都超怕你的。在公司里面我是老板，当然不可能对每一个人都一样。其实男人有时候一辈子只会把温柔给唯一的那个女人。谁啊？你觉得呢？小伙子，买一枝花送给女朋友吧。哦，我们不是，来一支吧。好，谢谢， 2支，谢谢啊。谢谢。给。好，谢谢。不用了，花都给我吧，我扫码。哦，谢谢谢谢。好了，谢谢。谢谢啊。给我啊。这里还有别人吗？那我就收下了，谢谢。怎么突然想到找我出来喝酒啊？以前我们在国外不是经常一块喝酒吗？怎么，回国就不适应了？对了，我看西城跟那位贺锦熙小姐好像关系不太一般啊。西城之前从来没有过特助或者秘书，他和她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其实贺锦熙就是顾西城的未婚妻，只不过消息还没有公开，所以大家都不知道。之前在国外的时候，奶奶就一直催西城找女朋友，没想到最后进了顾家的是他。南宫，未婚妻，但还没结婚，所以我还有机会。你果然还是不愿意放弃顾西城。怎么可能放弃呢？不雅，我看你跟那位贺小姐好像关系也挺熟络的，你们是朋友？对，我们是朋友。那你们认识时间也不久，这么快就能成为朋友，你们真的很投缘啊！
顾总，这是我在网上学的新配方，尝尝看。怎么样？味道不错。HR 那边我亲自写调函过去。西城，你有工作需要跟贺小姐交接的吗？工作倒是没有，就是乐趣少了许多。我随时可以过去。那太好了，我现在就带你办手续。好。就这么做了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研发部就多了一名新同事，大家欢迎贺锦熙小姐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贺小姐之前没有从事过相关工作，大家要好好帮助她尽快适应。没有工作经验直接进研发部，这走的什么后门啊？锦熙，这是你的工位，你先去汇总一下新产品的市场要求吧。汇总市场要求我没有做过，能不能麻烦一个人教我一下啊？锦熙，大家都有自己的工作，专门找一个人恐怕不太合适。你有什么不懂的地方，可以随时问大家，或者问我都行。整理好后，4点之前交到生产部。好的。哦，对了，麻烦你今天之内设计出一套眼影外包装方案，我会在明天大会上提报给总裁。今天之内？是的，辛苦一下吧，熬夜。大会不会因为任何人推迟。锦熙，你很有才华，我是不希望你错过这个机会，明白吗？谢谢南宫总监。也不知道他在那边有没有给我丢人。
哎，老大，稀客呀，你怎么来了？随便走走。下次还你2个。啊？顾总，可以，就这样，按这个就行。顾总，你今天怎么突然有空来研发部了？刚吃完饭，随便活动活动。你怎么知道我饿了？啊？想不到你还记得我喜欢吃火鸡胸三明治，谢了。顾总，有一件很紧急的事我要跟你汇报，和明天大会有关。你现在有空吗？啊，去办公室说吧。你知道吗？今天顾总特意给南宫总监送了午餐，还记得他之前的口味呢。偶像剧桥段不会要在咱们公司上演了吧？天哪，太甜了吧！顾西城，你居然在公司里都敢搞偶像剧了，我真是小看你了。哼，等我忙完工作，你给我等着。贺锦熙还没下班。老大，这是明天会议的资料。傅博雅作为利普曼的顾问，全权代表德方参与会议，在技术层面提出建议和支持。好，知道了。你下班吧。那你怎么不走啊？你是在等某人下班吗？奶奶煞费苦心安排贺锦熙进公司，我自己回去，怎么和他交代？理解。滚吧。好嘞。进。南宫总监，我的设计草图做好了，麻烦您能不能帮我看一下，提点意见？这么快啊？市场要求已经交给生产部了。按您的要求，4点前已经交了。行，我看看。很好，我很喜欢。这是我第一次做设计，其实还有很多不懂的地方。没关系，已经很好了，只是需要再微调一下。这样吧，你留下来，我跟你一起修改，这样明天就可以上会了。
喂，西城。喂，西城。找我有什么事吗？他第一天去研发部上班，工作怎么样？有什么地方做的不对，还希望你多担待。顾总还真是客气，还特意打电话过来。不过锦溪做事的确比较粗心，我告诉他部门资料要4点前交，他却记成了5点。要不是我提醒，他就耽误了。他没有工作经验，还需要适应，还都辛苦你多动手教教他，他不会让你失望的。顾总放心，我肯定会好好教的。南宫总监，我修好了，您看一下。没关系，已经很晚了，你下班吧。你把它发给我，我上手帮你改。这怎么能行啊？这是我的工作，做到多晚都是应该的。你第一天上班，有人特意嘱咐我要好好教你呢，我来是应该的。你下班吧。哎。我在停车场。那我就先走了。好。你怎么知道我还在加班？刚才和南宫琉璃说工作，他提到的。哦，这样啊。他是找南宫琉璃，才顺便提起我吗？想什么呢？没什么，工作而已。才去1天而已，这么专注？当然了，工作是工作，生活是生活。既然去了研发部，我就一定会把自己的那部分做到最好的。哎，后天部门汇报，你千万不要因为是我做的方案就对我高抬贵手。你也太小看我这个花研 CEO 了吧？以上就是研发部南宫琉璃总监设计的外包装方案。新晋研发小组果然厉害啊，4套设计都很漂亮。谢谢，尤其是这套猫眼灵珠的设计更是突破，除了成熟的技法，还融合了很多中国风的元素，和我们公司新系列产品非常契合。这些设计都是你的灵感？是的，顾总，这4套设计都是我的灵感创意。我带着整个研发部熬了好几个通宵，才做出这么优秀的作品。我们会继续努力的。
南宫总监，你为什么不在会上提出猫眼灵珠是我的设计？锦溪，你觉得我是故意不说的吗？我的意思是，这个灵感本来就是我提出的。你要这么想，就太让我难过了。这里面每套方案都有我们研发部每一个人的心血。如果我单独提你，你让别人怎么想？而且，这套方案不仅仅是你的想法，也有我的付出，对吗？我知道你对这方面有很大的兴趣，所以让你试试。现在作品得到了西城的认可，这才是最重要的，不是吗？谁付出就应该有谁的名字。我想所有人都一样，想要一个公平。锦溪，你可能没有在这么大的团队里工作过，不是随便调个色、做做美工、修改几个字就叫工作的，还是说你觉得你是总裁特助，或者你和总裁关系亲近，我就应该多照顾你一些？我什么时候和他亲近了？顾总，顾总别误会，锦溪在和我说工作上的事。如果是你们研发部的事，就回你们自己办公去；如果不是，我不太希望有员工在公司里面谈私事。我不是在说个人私事，我只是想证明灵珠设计是……好了，我还有电话会议要开，回你们自己部门。看到了，设计是谁做的重要吗？总裁是不会关心的。南宫总监，我下午可以请个假吗？请假？肝疼假。就这样，可以。忙去吧。西西，还好吗？我没事儿。真难受的话，就别忍着。我带了纸巾。我真没事儿。每个人都会有难受的时候，这很正常。不过，你难过是因为顾西城吗？算了，我不问了。我也不知道，到底是因为不公平，还是因为他。不公平？就工作上的事情，我能自己处理。这样吧，我带你去一个好玩的地方。好玩的地方？进。有什么事简短说。好。老板，你和老板娘到底怎么了？她和傅博雅出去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啊，那我走了。顾总要出去吗？上班时间为什么要出去啊？你不担心锦溪吗？不过我听说他和傅总也挺熟悉的。
有他陪着锦溪，顾总也不用太担心。你不是有事找我吗？说吧。好，快乐俱乐部，这名字起的不错啊。不过，这真的能调节情绪啊？那当然了，怎么不相信我？当然不是啦。我告诉你，这个地方有一种神奇的魔力，只要你到了这儿，你所有的压力呀、痛苦呀、烦恼呀，通通都会消失。幼稚。走。谢谢。可以呀、一起来。如果说的能一直抱紧，说不定我明天就约你，一起去走走走走，街上3个行人穿花枝，远方的色彩像你的眼睛，看见远处3道飞机云，暗示着我成长一切顺利，需要感到幸运的证明，在开口前预感你会答应，答应我们明天能继续，继续边走边笑，太没说的。如果雨后出现了彩虹，如果绿灯在每个路口，也许你早就在那等我，和你一起去走走。街上3个牌子装黄衣，明亮的色彩鼓励我前进，一片星空中万里无云，暗示着我们会一起顺利。如果是你们研发部的事，就回你们自己办公去。我不太希望有员工在公司里面谈私事。今天先到这儿吧。你的创意我看了，细节你自己把握就好。好，但我有不懂的，还是要来麻烦顾总的。那我就先走了。贺锦熙。居然不接我电话！太解压了，我现在心情特别好。是吧？我没骗你吧？不过啊，只要你今天开心，我的目的就达到了。啊，感情的话我就不多说了。今天这事儿呢，算我欠你一个人情。不过你欠我的人情，好像有点多啊。你好，不考虑先还一个吗？谢谢。行，你说怎么还？不如请我吃晚餐吧。当然，如果你实在为难的话，也可以拒绝我。反正我都已经习惯了。没问题，地方你选。那我可要好好宰你一顿。顾西城的电话。
难道是公司有急事？你要不先给他回个电话？好，我去。你怎么样了？是顾西城欺负你了吗？还是南宫琉璃？速回！啊，别担心，之前我还佩服他的工作能力，但从现在开始，我不会让步。进。顾总，我这里有份文件需要你签一下。下班时间早就过了，花言不提倡加班，早点回去。其实我是有件事情想拜托你。说。我发现了一家非常有个性的餐厅，关于细节上的填充，它给了我很多灵感，所以我定好了位子，想请你跟我一起去实地感受一下，你一定能明白我想表达的东西。我现在习惯回家吃饭。可是，为什么不接电话？我刚刚在忙，没有听到。说实话。我不知道你是什么意思，我说的就是实话。需要我帮你解释一下吗？贺锦熙，你再拿我去接你。我也有自己的个人私事，抱歉，顾总，你管不着。喂，喂。贺小姐怎么了？她没事吧？你刚才说的那家餐厅在哪儿？离公司有点距离，我回办公室拿包，一会儿见。没事吧？懒得理他，真是昏君，真是昏君。你笑什么？没事啊，别生气了。走，请你吃饭。说好我请你的，走。南宫，你跟贺小姐在一起吗？她还好吗？我听说她心情不好，你跟她出去了？她没事，你放心吧。但愿吧。博雅，你要知道，女孩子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吃点好吃的就好了。你要不要带贺小姐去吃点好吃的？我也是这么想的，正好我们打算去吃晚餐，你有什么好的地方推荐吗？你问我可就问对了，我知道一家餐厅，气氛和菜品都是一流的，地址我发你。唉，吃啥呀？选餐厅也太难了。正好，朋友推荐了一家看起来还不错的餐厅，想不想去试试？可以啊。安全带。总监，您找我？明天的计划我都列在日历上了，等你抄好就可以下班了。放心吧，总监。
晚上和西城吃饭，说好我请客，想吃什么随便点。这么大方。今天我非得把在花颜的工资全部花光，方能解我心头之恨。服务员，你好，谢谢。点菜也得是单数。牛排给我来3份。好的。你看，泡芙想不想吃？那我们要3份泡芙。好的。再来3碗冰淇淋。好，谢谢。帮我铺一下餐巾吧。好，那先这样。谢谢西城。还有加菜的吗？要。服务员，你好，我要1份沙拉，3份牛排，5杯冻柠茶，7片夹心马卡龙做饭后甜点。好的。都是单客。还有吗？先这样。顾总，苏打水可以吗？可以。多谢。您好。啊，是这位小姐的。需要我帮你吗？好啊。
西城，我的分给你。南宫，谢谢。跟我还客气什么？顾总，我的牛排也给你，慢用。西西，别去了。看别人吵架，也没什么趣味。贺锦熙，放开！不，不是老朋友就够了吗？南宫琉璃陪着你，你干嘛还出来跟着我？你不要这么任性好不好？到了今天，你终于把心里话说出来了是吗？在你心里，我就是不懂事、任性的。你不要曲解我的意思。我哪里曲解了？你跟南宫琉璃在一起，我是亲眼看到的。那你还不是跟那个傅博雅在一起啊？我已经跟你解释很多遍了，傅博雅只是我的老朋友。那南宫琉璃也只是我的老朋友。贺锦熙，回来。贺锦熙，南宫，你为什么一定要这样？我这么做有错吗？我还不是帮我们自己。帮我们自己？傅博雅，你不是喜欢他吗？怎么？我说错了吗？无所谓，你怎么想，都可以。我怎么觉得从国外回来之后，你好像变了很多？变的不仅仅是我，还有你。我不觉得你这么为顾西城付出和针对锦溪是一件值得的事情。很多事情已经过去很多年了，难道就不应该试着放下吗？就不能试着去接受新的人，接受新的感情吗？新的人，不管我走了多久，我一直坚信，顾西城的心里一定还有我。过去我没有资格站在他面前，现在我历经折磨，终于浴火重生的回来了。我为什么要放弃？我为什么要把他拱手让人？可锦溪是顾老夫人为顾西城挑选的人。别这样，会醉的。醉了让我忘记一切更好。我一定会让西城回到我身边的，一定会的。你听我说，你把门打开，我有话跟你说。贺锦熙，有什么事情我们可以商量，你先把门打开，让我进去啊！你至少把睡衣给我吧。奶奶，你活该！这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
奶奶，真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顾西城，天天带着南宫琉璃，还怪我和傅博雅见面，简直不讲理，双标。等我熬过这段时间，等妈妈平安回来，我就再不和你见面。我帮你拿吧。哎，不用，我力气大，我来。都快洒了，我来拿吧。哎，好。谁呀？这是？老大，接一下啊。嗯，好。喂，老大，你要是没事我就挂了，我正在经历我的人生大事。什么人生大事啊？看电影和安安。给我2分钟。好，等我一下，马上。老大，你赶紧说，我电影要开始了。是这样的，我一个朋友问我，和女人吵完架之后该怎么办？谁？哪个女人？老板娘吗？说了你也不认识，认真一点。那这就是送分题啊！你让你这个朋友好好想一想，到底是哪里做错了，哪里惹了人家，然后认错、道歉、求原谅，3件套1件不差往上上。凭什么道歉、认错、求原谅？吵架又不是我朋友一个人的问题。那你这个朋友就更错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男生和女生吵架永远都是男生的错。如果还有别的疑问，请参考上一条。好了，老板，我电影要开始了，挂了，拜拜。我。道歉，认错，求原谅。你睡了吗？哎，睡不着，今天心情不好。怎么了？你可以跟我聊聊。你有没有遇到过一个特别自以为是、霸道、不讲理的？过分了，贺锦熙。你这么讨厌他吗？他是你什么人？冤家、仇敌、债主。所以你今天心情不好，是因为这个人？虽然他这个人讨厌是我意料之中，但他怎么能只相信别人，就完全不信任我呢？气死我了！确实有点过分，但我想，应该也不是故意的吧？可能他对你并没有那么了解。才不是呢！你不知道，我下午好不容易心情被朋友劝好了，到了晚上又被他破坏。朋友？什么朋友？该不会是对你很特别的人吧？你关注的点可真特别，其实也算不上什么特别的人，真的就是一个很要好的普通朋友。我就说嘛，普通朋友。跟你们说，昨天我在南宫总监的日程上看到了这个。共进，南宫总监，照片删掉。
我只是让你备份了我的工作日程，但这是我的私人行程，你以后不要这样做了。对不起，总监，我以后再也不会了。记住，公司是请你们来工作的，不是来闲聊的。是。以上呢，就是我对这些方案的细节补充，谢谢大家。从今天开始，为了提高研发部的员工创造积极性，我会增设创意评核机制，分别明确分工，确保每一个员工的权益得到应有的保障。从这一次的方案成果来看，据我所知，核心创意来源于贺锦熙。南宫总监带领团队有方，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做出这么大的成绩，实属难得。顾总过奖了，我们会继续努力的。你今天怎么了？你之前开会可从来不会偏袒任何人。事关公司，做了就是做了，没做就是没做，我没有理由在这个时候再让他不痛快。是因为公司吗？你就是想为贺小姐出气吧？怎么，准备认错啦？怎么可能？哎呦，反应这么大，心里一定有鬼吧？那个朋友该跟老板娘道歉了吧？需不需要我帮帮忙啊？从这一次的方案成果来看，据我所知，核心创意来源于贺锦熙。西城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难道……进。有什么事直接说。西城，你知道，我一直没有忘记我们过去的时光。这里是公司，我不想谈论工作以外的事情。如果你来找我是为了私事，那么请你出去，把门带上。什么意思？我觉得我应该辞职了。身为研发部总监，在工作会议上被指出重大失误，我没有脸再继续带领团队，更没有资格再站在你的面前。我觉得我理应辞职。你说的是真的吗？南宫总监真的打印了辞职信啊？为什么呀？该不会真的是因为那个贺锦熙吧？就是因为他。开会的时候，顾总居然说设计全部都是贺锦熙做的，那总监的脸面怎么挂得住啊？再说了，以咱们总监的工作级别，被逼到这份上，真的是委屈死了。那个设计不会真的是贺锦熙做的吧？有区别吗？他也是咱们研发组的一员呢。总监署名有错吗？也就那个人，平时和顾总关系好，想把总监给气走。那你说他不会真的和顾总有什么特殊关系吧？真是没完没了。
谁和他关系好？谁又凭他关系欺负别人了？明明是南宫侵占了我的工作成果，反而怪起我来了。我并没有否定你的工作能力，只是给你指出了正确的工作方法。作为领导，你不应该把团员的辛苦抹掉。一个团队的成功，领导的能力和认知是非常重要的。顾总说的对，所以我非常愧疚，请你允许我辞职。我已经改到第2遍了，他还是说不太对，你帮我看看吧。行。老大那边有情况，速来相要。好，可以。西城，你就这么迫不及待想让我离开吗？是你自己提的辞职报告，我没有逼你。南宫，你知道你今天做的最错的一件事是什么吗？作为员工，你可以对你的上司不满，但绝对不能用逼宫的手段来逼迫你的老板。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人是不可代替的，你也一样。您刚刚这句话的意思是在暗示，我已经被人替代了，是吗？被贺锦熙？我说过了，我知道是我错了，当年我不该离开，不该不告而别，不该选择放弃你，不然现在陪在你身边的人依然是我，不会还有什么贺锦熙了。够了，这里是我的办公室，我不想和你讨论这样的话题。如果你不走，我走。西城，怎么了？没事，没事，你不用管我，我会走的，我会消失的，就当我死了。这是什么？没什么，只是一些营养品、营养药。这是精神类的处方用药。你怎么会是这个？其实这些年，我状态一直不太好，吃不下也睡不好。医生说我已经重度抑郁了。抑郁症？来，起来。西城，不要这样。完了完了，这老板娘要是来了，那不全完蛋了吗？不行不行，打电话。哎，对，老板娘等一下，我刚才看错了，老板不在里面，老板在那边。哎，完了完了完了，全完蛋了。有口红吗？啊？花颜不是最大的化妆品公司，你是副总，怎么连口红都没有？口红要多少有多少。老板娘，什么色号？烈焰红唇号。顾西城。西西。
是天气在搞怪？为什么每次